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插土豆，一年插土豆，二年食土豆，三年食了了，四年食无够，五年搁再插，六年食到饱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炒花生。1年的炒花生，2年的吃花生，3年的吃完了，4年的吃不够，5年的又再炒，6年的吃到饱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